情况如何？我们来听听气象局最新说明。暴风半径还可能会有略微扩大的趋势。台风在过去一段时间，大约是以每小时9公里的速度缓慢的北上，而预计在今天，它也会持续以比较缓慢的速度，逐渐的往北移动。因此，目前的警戒区域在海面上，包括了台湾的东半部及北部的海域，都是我们海警的范围。而同时，它的暴风圈有可能在今天的下半天接触台湾的陆地。因此，我们也针对了宜兰县、新北市及基隆市发布陆上台风警报，提醒这些区域的朋友都要多加的留意。而台风的外围环流持续为我们带来降雨。从最新的雷达回波图上可以看到，台风的中心大致上在台湾东方海面，不过持续为台湾带来东北到偏北风。受到这些外围环流的风以及地形的影响，在上午这段时间，我们西半部大致在云林以北的沿海都出现了比较强的回波对流发展，也带来了一阵很明显的雨势。而除此之外，北风受到地形的影响，也在我们北台湾出现一些降雨。而由于这些回波都是一阵一阵移入的，所以雨势上也是一阵一阵间歇性的大雨。但是有下雨的时候，雨势都很明显，因此也提醒各位朋友，如果要在户外的话，外出活动交通一定要特别注意天气状况，留心安全。那整个降雨的情形，我们从雨量观测上可以先看到。受到早上在西半部沿海比较明显的对流影响，上午这段期间，从桃园以南一直到台中的沿海都有比较大的累积雨量出现。那其中在苗栗的沿海，今天的累积雨量已经来到177毫米。而在整个台外围环流的影响下，从昨天到今天，整个累积雨量明显的区域，主要就是在我们北台湾的部分。在北部的山区，像是台北市的山区，最大的累积雨量目前是有来到288毫米。而我们预期在未来24小时，由于是台风最接近台湾的时间，在未来24小时降雨的状况还是会持续，并且可能会在北部山区累积更多的雨量。我们预估在北部的山区，在未来24小时累积雨量可能来到300到450毫米，而其余在新竹以北、平地、宜兰地区以及台中南投的山区，累积雨量也可能会来到200到340毫米。提醒，尤其是在山区活动的朋友要特别注意，降雨所造成可能会出现坍方落石或溪水暴涨的现象，在山区活动的朋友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安全。而除了雨之外，我们要特别提醒风的部分。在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下，西半部沿海地区有明显的强阵风，那不少比较靠近内陆平原区的朋友，其实昨天到今天也感受到风力比平常强很多。在今天的下半天，整个强风的区域还会延伸到我们西南部的沿海的乡镇，因此要提醒在我们西南部南高屏的朋友，下午这段时间风力可能还有机会再增强。那特别是在台风逐渐北上之后，整个风场开始偏转，我们要提醒，今天下半天以后，包括恒春半岛、兰屿地区，下半天风力也会明显增强，尤其兰屿的阵风可能有机会到12级。此外呢，随着整个台风风向的偏转以及台风中心的接近，在我们的东北部陆地以及大台北地区，晚间的风力也会明显的增强。尤其整个风向因为地形的关系，我们预估大台北盆地在今天入夜之后将会有明显的强阵风出现。那也提醒住在大台北都会区的朋友，趁早上这段时间可以赶快固定一些容易掉落的物品或者一些悬挂的物品。那预计这样强阵风的状况，在今天入夜之后还有机会一直持续到明天的白天。所以总结要提醒大家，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半天将会是台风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在北台湾、中部山区都要留意明显的降雨，而沿海的风浪现在还是很大，非必要的话请避免前往海边活动。同时，各区域强阵风的时间点不一样，那我们要提醒在北部以及恒春半岛还有兰屿的朋友，今天下半天之后，风力的状况还有机会更为明显。那此外，由于整个台风环流跟地形的关系，在我们东南部地区反而是属于背风面，可能会有焚风的现象发生。也提醒台东的朋友，今天要留意的是高温的部分。以上就是这节最新的台风说明。观众朋友，有一件事情不知道你们做了吗？
那就是赶快来订阅我们的 CH52 华视的频道，而且记得哦，一定要帮我们分享、按赞，还要开启小铃铛。